好，来看到花莲县政府是积极的规划花莲的旧烟叶厂的空间文化的转型。那么在4月份呢，是举行了休闲园区动土典礼。那么在之后呢，13号县长徐祯蔚前往县城来会勘，并且在6月14号的时候会举行启用典礼，为花莲注入富有历史底蕴的新活力。 为吉安乡人力冲来台湾烟酒公卖局花莲烟叶旧址，占地4.29公顷，1953年改称为花莲烟叶厂。此一时刻是花莲烟叶最蓬勃发展的全盛时期。在民国89年加入 WTO 开放烟酒进口以及民营化的趋势之下，花莲烟叶厂与屏东烟叶厂合并，厂区由生产作业也移到屏东，花莲烟叶厂历史也画下句点。为了活化再利用烟叶厂的旧址。 利用闲置近20年的烟叶厂规划建置一座结合多元用途的运动园区，以提供民众亲子、银发族以及身心障碍多元族群运动休闲场所。为了满足民众运动休憩所需，增加县民运动空间以增进运动人口，提升本县运动休闲风气。为了了解现场完工之后的情况，县长徐祯蔚前往现场会勘，园区保有烟叶文化特色的同时。 也兼具运动设施，花莲县烟叶厂是花莲人共同的记忆。在园区完工启用之后，将承载历史回忆的土地注入活泼健康的气息，以新活力重新展现传承永续。全园区结合了文化地景以及运动休闲的元素，重组入口以大面积绿带开阔园区视野，结合运动以及休息户外活动区域。 保留部分建筑物的遗址、展览以及导入在地部落文化特色的友善空间，达到旧厂房转型、提升休闲服务品质、增加运动场域以及文化传承的目标。记者邱文检查报道。